Hi， 我是 Teddy， 欢迎回到我的 Sculpture 系列教学影片。这一集的影片内容，我要解释 Sculpture 它里面内建的 Delay 效果器，以及它的 Body EQ， 还有它的 Limiter。在我讲解这一集的内容之前呢，我要先各位观众说一声抱歉呢，就是从这一部影片开始，就是接下来的这几部影片呢，我并没有办法使用就是让荧幕画面放大以及缩小的功能哦。因为我最近升级了我的电脑，从10.12升级到10.13呢，就是最新的 High Sierra 这个系统。High Sierra 这个系统它目前有很大的毛病，就是我没有办法去使用，就是我在用 QuickTime 去录影的时候，我并没有办法去使用放大缩小的功能哦。就算我使用了，那你们荧幕上面看到的也会是很复杂的画面。那在苹果公司修正这些毛病之前呢，我并没有办法在我的影片当中使用放大缩小的效果，那就请各位观众先原谅我一下哦，谢谢。好的，我们回到正题，就是今天的 delay 这个地方。 delay 的话，它会让声音产生延迟的效果。开关在这边哦，你要把它打开。这样在 white level 它这个转钮呢是这样，如果说你把 white level 把它转到 0%， 那这个时候 delay 就算有开跟没开其实是一样的。下一个转钮是 feedback 的话是指 delay 的量以及它持续的时间。下一个参数是 feedback 这个参数指的是 delay 的量。对，这个时候声音就听起来很饱满，就是它的 feedback 很饱满。好的， X feed 这个参数很重要啊。如果说你把它调成正值的话呢，那么声音的就是 feedback 效果呢，它会在你的左声道以及右声道跑来跑去哦。那如果是负值的话，就是相位相反。Feedback 值不要太大， Feedback 值太大的话那个声音会很可怕。好的，再来是下面这三个 Fader 以及上面这个 Fader。 下面这一排 Fader 当中的 Input Balance 呢，是指效果会集中在左声道还是在右声道、啊、有没有听到 Delay 的效果会跑到左声道去？如果说我把 Input Balance 这个 Fader 把它调到左边的话，当然你要戴耳机才听得比较清楚啊，你只用手机或者是电脑喇叭的话就听得不太清楚。正值的话就是相反哦，那 delay 的效果就会集中在你的右声道。好，中间的这个 fader 叫做 delay time， 它是指 delay 的时间，那它目前是1/8，1/8的话就是指8分音符哦，你可以自己调。那一样它只要是有 delay time 的话，旁边通常都会有 sync 这个按钮，你把 sync 打开的话，它就会跟目前的 Logic Pro 的 BPM 是同步的。把 sync 按钮关掉的话， delay time 它的计算方法呢就会从刚刚的几分之几变成现在的毫秒啊。那复习一下，1000毫秒就是1秒钟、哦、这个是 delay time。再来是 output width 的话，如果说你把它变成0，那目前的 delay 出来的效果它就是单声道，你要把它拉大，那它才会在你的左声道跟右声道，就是它才会是立体声这样。好，1/8刚刚好。上面这个 fader 呢，它是 filter 的意思，它有两根fader， 这个 fader 是你可以把它分开的。那我把 high cut 这个地方呢，我把它缩短，这个时候声音会听起来比较闷一点，因为高音会被我砍掉。再来是 low cut 的地方，我把它往右边去移动的话，这时候声音会比较尖锐，然后也会稍微闷一点，就是干干的，因为低频不见了。OK， 这个是上面是它有一个内建的 filter。 再来是旁边它这边有一个 spread and groove， 一样它这边有一个钻石的操纵方法跟这个 material pad 里面的 diamond 是一样的，就是有 line control 还有 diamond control 的意思。首先我先讲解 spread 值的意思是展开哦。
spread 值如果是正值的话，就是你把它往上调，它会增加右声道的延时时间。那么你把它往下调就是负值，负值的话就是相反了，就是延长以及增加左声道的延迟时间。再来是 groove 参数， groove 如果是正值的话，就是我把它往右转， groove 是正值会将右声道的延迟时间减半了。比如说我现在的 delay time 是1/8，那减半的意思就是从1/8变成1/16啊。那前提是你要把 groove 值把它调到 50%。那负值的话，就是结果会跟我刚刚讲的内容是相反的。好，以上的内容就是关于 delay。再来，我把 delay 关掉，我把 body EQ 打开。body EQ 是它内建的 EQ 哦。那么它有两个模式，一个是 EQ 模式。你在 model 里面，你选择第一个就是 low mid high 的话，那它就是 EQ 模式。你选择其他的选项的话，它就会变成振动模拟器了。振动模拟器的意思是它可以模拟一些其他乐器的共鸣特性。我先讲解 low mid high， 就是 EQ 模式。EQ 模式的话，如果说你要调整频率的话 ，low mid high 你有两种方法可以调整。一种是直接转旋钮，对，就是我把低音调大，中音调小，然后高音再调大，或者是说你也可以直接用这个面板来调整。比如说我把高音减少，低音也减少，可是中音我要很大。上面这边有一个 fader 叫做 mid frequency， 你可以透过去调整它，比如说把它调到满，然后这个时候我增加 mid， 就是中频，你可以看到，你可以自己去决定就是中音频的范围哦。然后这个就是 low mid high。再来是其他的，其他的话我先选择一个，比如说我选择 Western Guitar。当你选择的模式变成其他选项的时候呢，它这三个按钮的功能也会转变哦。Formant 的意思是你可以把它想象成 harmonics， 就是谐波的意思哦。Intensity 意思是指谐波的强度哦。那你把它调成正值的话，就可以增加谐波，就可以看到它旁边有一张图片，它画得很清楚。减少谐波，就声音听起来会比较闷一点。再来是 shift 的话，意思是你可以去移动这些谐波。你们看到这张图片，它有起一些变化。你可以把这个 shift， 把这个转钮呢，把它想象成一个 filter 就可以了，是 low pass filter。接下来是 stretch 的意思是你可以延长或者是缩小 harmonics 的频率哦。对，像现在高频就稍微多一点。那当然，你调的每一个选项不同呢，它这三个转钮呢，对于声音的影响会不一样。那这些功能我就留给各位去玩。再来是上面这边有一个叫 fine structure， fine structure 这个 fader 的意思是，它目前的预设值是 0.5， 那如果是0的话，0的话代表说目前的振动模拟器它只模拟声音的基本共鸣。可以看到这张图片，它现在的共鸣就比较简单。当你把它拉满的话，变成1的话，它就可以模拟一些比较复杂的乐器共鸣特性等等。好，以上内容就是关于 body EQ， 我把 body EQ 先关掉。在画面的这个地方 ，level 的话，你可以调整 sculpture 这一台合成器的总音量啊。旁边它还有一个是 level limiter 的意思是，它可以去柔化一些比较强烈啊、比较刺耳的声音哦。off 的话，意思是指 limiter 是关闭的。那 mono 你把它开成 mono 的话，不管你现在有没有弹和弦，它都会把所有的声音合在一起处理。poly 的话是指，如果说你有弹和弦的话，它会把你弹的声音信号呢分开处理哦。Both 的话就是 Mono 跟 Poly 模式的综合体哦。好，以上的内容就是关于 Sculpture 这台合成器里面的 Delay、Body EQ 还有它的 Level。